长江委发出调度令，三峡水库分别于7月14日13时、14时、19时各增开一个泄洪孔，增加出库流量至43000立方米每秒，目前已开启9孔泄洪。7月16日开始，长江流域将进入7上8下防汛关键期。7月14日晚，三峡水库水位166.25米，超过同期水平。下游宜昌、荆州、岳阳、武汉等要好好接住了。7月14日，丹江口遭遇特大暴雨，引发洪灾，民众一片混乱，很多车辆被冲走，街道直接变成了河道，每一个走出家门的人都有可能被冲走。气象部门表示，丹江口遭遇了全国第2大的短时暴雨，最大降水量来到了334.1毫米，超过1975年当地最高纪录。也有很多人担心，作为南水北调的主要水源，丹江口大坝会不会有问题？作为供水的源头，应该问题不大。7月14日，四川内江境内出现区域性大暴雨，部分地区出现特大暴雨，导致内江主要河水水位暴涨，河水倒灌，当地受灾严重，数万人紧急撤离。只有下播了哈，因为现在这个洪水越来越凶了，我们要回家了。我们家在那个上面还没有被淹，现在这里是一个桥，已经被淹了，我们已经回不到内江了。大家都注意安全哈。我操，拉的时候就聊2块的，小慢点，手停着。是。
再拿去，咱拿酒可不？快点！哎，录完没？那个水果多上去的。这水啷个越长越深了？还香的吧？天呐，感动中国！感动中国！救人，康宏救人呐！哟，那边人都过来了，皮大的很呐。这边拍个抖音，个铲车开来救人呢。这边后头这也有这个传统房啊。别，那高的不就慢？哎呀，这也没办法。好你妈，这个车给我冲到屋里。今儿上不成班了，出不了门了。大腿抻的是呀。啊。也可能3点多都起来，一边到。7月15日，河南南阳突发特大暴雨，当地发出暴雨黄色预警，城区被淹，高铁站被淹，街道看海模式开启中。数个村庄被淹，村民在自己展开自救。洪水来得太快，人们来不及逃离。暴雨还在持续中，当地气象部门提醒，非必要不出门。
你们出不了了，俺们这会儿你瞅瞅，该河湾了，沟街走不了了，一车人呢。书记这会儿都困到这儿了，电话的也冲跑了，你啥门谁也没法。这会儿俺们都该自救。后续来了，看房子也被淹了，大棚也被淹了，庄稼的农作物也被淹了，这个损失得有多大呀？根据最新消息，未来几天，河南、山东又将成为强降雨中心。真是6月晒得漆黑，7月就来洪水，还是反复的要来好几次。加上汛期到来，情况不容乐观。三峡开9孔，已提前做好准备，下游不知道挺不挺得住了。